退屈な世界、壊れてもいい、皆ここで死ね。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 Hello 大家好，我是巨线化系的 Rico， 今天要做的就是海贼王里的煎大象蒸尾鱼。首先要准备一块大块鲫鱼肉，这次的料理是遵循官方的食谱做出来的。第一个步骤，先把鲫鱼打开切成完美的大小。大象蒸尾鱼应该是海贼王中我最有印象的一道料理之一，还记得那是香吉士小时候在一本食材图鉴看到的，只不过周遭的厨师都告诉香吉士没有大象蒸尾鱼的存在。没想到香吉士长大后还是在某次的冒险见到了大象蒸尾鱼，但我万万没想到大象蒸尾鱼的肉会以鲫鱼肉的味道作为设定，让我蛮惊讶的。下个步骤，在鲫鱼肉撒上一些盐还有黑白胡椒，每面都要均匀的撒到。在锅中倒入稍微多一点的橄榄油，放入鱼肉，反复的捞起油淋在上面，用中小火把每面都煎成金黄色。接着把洋葱切碎，要来做酱汁。拿出刚刚的锅子，把洋葱加进去，炒软后加入蒜头跟压碎的白芝麻翻炒一下。加入酱油、水、蜂蜜，加热到浓稠就完成酱汁了。还要烫一些芦笋，最后把所有食材都组装起来，这一个样子就完成煎大象蒸尾鱼咯。在试吃之前要分享一个好物给大家，就是 One Piece 海贼无双4在 PS4 上架了。身为一个海贼王迷，怎么能够错过海贼无双4呢？等等吃完我就要继续在里面用香吉士来各种飞踢，这绝对是躲在家防疫的最佳法宝呢。试吃时间，切下厚厚的一块，沾上酱汁。いただきます。用生鱼片的肉来煎虽然有点奢侈，不过五分熟的鱼肉形成不同的口感，配上这个在各大动画中都出现过的甜咸酱汁，味道还算不错。而且鲫鱼吃起来有种淡淡的柑橘清香，鲫鱼完全是种不会腻的肉类呢。那最后我就给这道料理一个字，象，因为是大象蒸尾鱼嘛。喜欢我的影片欢迎订阅、赞、开铃铛，想看什么料理都可以在下方留言，动画片段我都放在 IG 了，想投稿也可以去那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戦えるか、ルフィ。もちろんだ。あの感動エピソードの数々を無双アクションと共に味わえ。愛してくれてありがとう。ワンピース海賊無双4。